最吓人的是，我们在那个鬼屋里面看见个床，我说这是干啥的？他说就是那些鬼有的时候加班太晚了，就在这儿睡了。所以我在想，现在各种什么鬼屋、什么生化危机，那都不吓人，就应该做一个中年危机。一进去先打卡，进去之后也不黑，就是灯火通明，全是格子间，大鬼小鬼都在那边加班，没有什么恐怖的音效，就是键盘声，就穿插着什么噔噔噔噔噔、叮叮的声音。真的，你还有一些鬼在工位上骂老板，咱老板真不是人呐，老板也无所谓，本来咱就不是人嘛。